先把它拔掉了。你想在吃饭前结束它？那看来结束不了哎。没关系，我觉得这样速度还比较快。可惜呀、啊！哦，这个猪歪还不错。那这个时间是不错的。你走。贴边的，贴边看是比较快。有点机会，只要我冲得上去，就有一点机会。哦，变慢，靠北。好了，大魔王来了。大魔王一号，后面还有其他的大魔王。好，大魔王一号解决。盲变运 g 你知道吗？其实运 g 我知道。其实是运 g 嘛。这个还有机会 ，P 一点就有机会了。可通常都是这样追老马，你也知道。干脆不要开大好了，开大说不定还比较难玩，要不要开大慢慢开就好了。开大嘛，这个是好，不管，开大。开完大。就不看炸掉，北蓝，好，我终于过关了。算不知道在干嘛，不过终于过关了。